大家经常会看到疮、痘、疥、疔、痈、疽等中医的病名，那它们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？又分别代表什么呢？今天我就来给大家讲解一下。首先，我们人体呢无非气血而治，而氧化气阴成形。当人的阳气逐渐衰弱的时候，各种有形的物质 开始呢堆积在人体的各个部位，并且造成呢经络的堵塞。在开始的时候呢，因为阳气还不是很衰败，所以呢堵塞的面积很小，也不能深入。大多呢都在人体的表层，又因为阳气不成败，所以呢这些淤堵物自然呢会被正气往外面赶。那表现出来的现象呢就是疮、痘，占位面积呢稍大一点的呢就是疥，占位面积小但比较深的呢叫疔，顾名思义，疔呢就像钉子深入到里面一样。这些现象的背后呢，是正气虽然有所下降，但相较邪气而言呢，还是正气占据了上风。所以呢，通常都是小孩或年轻人 长痘、长疮、疔、疥这些，明白了它们的成因，我们就知道去涂抹表面是没有用的。而俗医呢，通常认为有火毒，所以呢最常见的就是用败毒良药去化解。对这些身体还强壮的人呢是有用的，症状呢可能会消除，但同时呢也进一步损害了人之元气。 因为攻邪必伤正呀，如果元气进一步下降，身体没有能力主动排出邪气，以及是我们将五等虚实中的说到的正气微虚的时候，那么堵塞的面积呢就会增大，而且呢不容易形成排毒的窗口，在骨肉之间或者脏腑之内盘踞扎根，高大隆起。 有的呢还红肿疼痛，这个时候呢称为痈，以及是西医所说的结节、两性肿瘤等等。如果人之元气进一步衰败，到达肾虚的程度，那么毒邪内攻，贴近腹股，则痈并成疽，也就是现在所说的恶性肿瘤。疽呢通常是不疼不痒， 也不会高大隆起，因为它是向内深陷的，因为痈呢呈现阳症的特点，所以呢我们也称为阳痈，而疽呢呈现阴症的特点，所以呢也称为阴疽。之前我们已经反复讲过了，由阳入阴是病情加重，由阴入阳是康复的路径，但世人的认知呢都是颠倒的。 认为不生不响才是好的，而红肿疼痛甚至流脓血发烧，反倒认为是坏事。在中医里呢，肿瘤本来就不是什么大事，是人们的错误认知，错误的治疗方向，让人们白白丢失了性命，还耗尽了钱财，甚是可悲。我们来看看斗彩的原文，有腰疽、 背疽、脑疽、腿疽，顺应醋以利民，其根则同。他说有各种各样的名称的疽，当然还有各种各样名称的痈，比如说是最常见的肺痈、乳痈、肝痈、蚕痈等等。他说这些痈疽虽然以所在的位置而立于名称，但它们的根呢是一样的。 大家看到这句话多么的干脆利落，铿锵有力，比那些迷茫不知所措的医者何止高明万倍。无论任何地方的痈疽，以及是现在人说的肿瘤、癌症，病的根源都是相同的，大家千万要牢记这句话。方术多用苦寒败毒之药，多治剥削元气，并为痈疽。 轻击石骨，溃烂而亡。
他说大部分医者呢都是这样，对肿瘤呢采用的方法都是清热解毒为主，成立寒凉之药不可自拔，还有呢多不胜数的所谓民间偏方，并信誓旦旦的治好了多少人啊，不排除呢有个别运气还壮实的人啊，生的是痈，服用的偏方呢确实是肿瘤消失了，但仅是个案，而绝大部分人呢会因为苦寒败毒之药大伤元气，从而呢小症病大，轻症病深，大家不可不明此理呀。